部厚朴是名列朴、赤朴、厚皮、树名针、子名竹蔗，气味苦、温、无毒，主治脾胃虚损。用厚朴去皮、切片，生姜、连皮切片二斤，在水五升中同煮干，去姜、焙朴，再以干姜四两、甘草二两同厚朴一起，在水五升中煮干，去甘草、焙润，调为末加枣肉、生姜同煮熟，去姜，把枣内药末捣匀，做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五十丸。米汤送下，方中再加熟附子亦可。此方名厚朴煎丸，寒呕逆，饮食不下。用厚朴一两，姜汁至黄，盐为末，每服二匙。米汤调下，腹前胀满，用厚朴至半斤。甘草、大黄各三两，枣十枚，大枳十五枚，桂二两，生姜五两，加水一培，煎成四升，温服八合，一天服三次，呕吐者再加半夏五合。此名厚朴七物汤。气胀心闷，饮食不下，久患不愈，用厚朴以姜汁至焦后盐为末，每服二匙。陈米汤调下，一天服三次，反胃、下泻、治方同上，霍乱腹痛，用厚朴治四两，桂心二两，枳十五枚，生姜二两，加水六升，煎取二升，分三次服下。此方名厚朴汤。酒力，用厚朴三两，黄连三两，加水三升，煎成一升，空心细细服下，大肠干结。用厚朴、生盐、猪脏煮熟捣烂，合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三十丸。将水送下，尿浑浊，用厚朴、姜汁至一两，白茯苓一钱，加水，酒各一碗，煎成一碗，温服，月经不通。有厚朴三两，治国，切细，加水三升，煎成一升，分二次空心服下。三四季之后，即见特效，方中如桃仁，红花亦可。